这一张也是我乡土系列作品呐、啊。很多人说老师啊，你那我几只牛几粒石头啊？我说你自己仔细看，这是一个公牛，这是一头母牛啊，辛苦了以后啊，两夫妻很幸福、很自在的在河里面泡着澡。你看这个母牛啊，用它的头、啊、来跟这个公牛磨蹭磨蹭啊。那、啊、你如果从不同角度看起来说啊，好像一个石头，但是你仔细一看，它就是这样啊。这个很难得。有一次我经过我附近的那养牛的，看到啊，刚好有这样的景色啊，刚好这两只牛在那边，我在那边蹲看他们好久啊。这个母牛在跟它撒娇。我说人呢，能我们年老的时候还能够像它这样子，那人生就很幸福了。